记得我们那时候有带那个手语歌，我们都是一家人，那首歌也是让我感动到。他说，你的笑容就是我的快乐，你的悲伤我比你更悲伤。远方发生什么事？远方的台湾人有什么故事？欢迎收听由联合报直播的节目远方，我是雷光涵。乌克兰战争从2月4号开打，到我们录音这一天，已经有600多万名乌克兰人离开自己的家，跨越边界，大概有一半以上来到邻近的波兰。这350万人或是定居下来，或是等待转往另外一个国家。这期节目邀请到人在波兰的 Sophie， 她是一位非常热心的台湾人，用不止一种方法持续在帮助乌克兰难民。Sophie 好。Hello， 你好。嗨，苏菲，很高兴，可以看到你的庐山真面目，可不可以先请你，帮我简单介绍一下，你的背景呢？我的先生是波兰人，然后他是我去那个法国念书的时候认识的，然后我在16年前就移民到波兰这样子，然后我现在在波兰做的工作就是我本来是教太极拳，第一年教太极拳，然后第二年的时候我就那个第二年我就后来开始，因为太极拳就是不是太赚钱的行业，我就转业就教中文，然后我之后就是私人家教，然后现在是在一家波兰的国际小学教书这样子，然后你是教中文吗？还是对，我是教中文，然后pandemic 前面疫情前我也当那个导游，就是跟当地的旅行社合作，然后就是带台湾人来游波兰这样子。那其实在战争开始没有多久，我们看报道知道有许多波兰的家庭，包括在那里的台湾人有接纳乌克兰难民住在自己的家那我想首先想问一下 Sophie， 那寄宿在别人家里的乌克兰人现在都过得好吗？也要问问这些接待家庭都过得好吗？这个很难说耶，因为我知道的是后来就是战事比较必须，比如说基辅之前也是被攻得很惨嘛，但是后来没有到乌克兰西方的话，我知道几个寄宿家庭的乌克兰人都回家了，都回乌克兰。那你说好不好？我觉得真是就是你寄宿在人家你就看怎么样，然后目前我是看到是说很多人都在找房子，因为我波兰有那个补助，就是你经过边界，就是你有盖那个边界章，2月24号那天出来，或是不管是什么时候，你就是在战争后从乌克兰出来的话，你们在就是如果你找到愿意接纳你的家庭的话，这个波兰的家庭就是波兰的主人就会得到政府的补助，然后一个人是补助40块折楼梯，但是有个先前条件就是你要提供这个乌克兰人的就是所有的就是住宿，免费住宿还有免费的食物哦，所以一天大概就是270-260左右的那个就是费用，所以当这个120天结束的时候，之后要怎么办呢？你告诉我，真的耶，120天，所以说我看到是很多人说，哦，不好意思，我今天我在找房子，因为我原来接待我们的人说不能再继续接待我们了，所以说我现在非常急需要找房子或者是可以住的人，这样可以住的那个接待的家庭。对，所以其实寄人篱下也不是长久之计啦。专门的这个庇护所会不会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呢？我觉得这专门的庇护所也不是一个长久的方式，最重要就是找工作，因为这些人出来的都是有手有脚的人，所以就是健康的人，所以当然波兰也不是这么好找工作，但是也是我看到的是最先找到工作的就是有技能的人，比如说理发师啊，或者是按摩师啊，哦，是美甲师啊，或者是在厨房工作的人。那有些人刚出来就是很绝望，就说哎，我没有钱，我任何工作都可以做。他可能在之前就是法律就是很高的职位，比如说我有看到一个爸爸啊，他就出来，他说他之前是律师，他说他什么工作都可以做。所以说这个就是当然他们也是跟我们波兰人在抢工作，所以有些人也是不是这么的欢迎他们，然后所以就是我觉得庇护所不是一个长久，因为你一定要找到一份可以支撑自己的工作，那有些人就很积极在都是需要波兰人帮助，因为第一个他们是没有不会这个语言，那然后所以有些波兰人就会说哎，我这个今天有个乌克兰客人他做了很好吃的水饺，你们要不要来订，那可是大家都是一致性的订，所以一定要有乌克兰波兰人去一直在帮他做这个东西，他才会
他才会那个才会生存下来。那另外一个就是波兰的波兰因为乌克兰的人数非常大，那事实上乌克兰的小学在我们这区也有，那事实上我认识的人也有，就是当初这些绝望的人他后来说，哎，你是老师那你就来乌克兰学校工作，那他们的薪水就是到六月底哦。我今天最近认识一对，他们就是薪水就是因为工作就到六月底，所以薪水就付到六月。然后也有像后来这些有技术的人后来其实都可以找到工作，比如说医生啊，因为也有乌克兰的，就是他们后来自主，因为人数太大了，然后就有乌克兰的医生，就这些人后来一些有技术人也是开始有这种工作这样子。对，所以就像你刚刚说波兰人口大概3000多万人嘛，那这些难民可能就占了大概10%左右，那多多少还是对就是波兰的社会的运作或是资源分配有造成一些影响吗？我一定会有的。然后比如说我在乌克兰波兰人帮助乌克兰这区，我就看到乌克兰人，波兰人就说我知道这区是帮助乌克兰人，可是我现在有一个波兰的单亲妈妈带着孩子，我是不是也都找不到房子，请问大家是不是可以有一个资源给我。对，所以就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因为现在乌克兰人就变成廉价劳工，我们波兰人本来薪水就不是这么高，那这些有些不法的就是有些人就说我可以给你钱，比如说你去帮我去那个，比如说我们最近的草莓节好了，草莓现在是草莓季节，很多草莓园都需要工人工，然后他就一个小时付他100块的薪水，台币100块。当然这个薪水可能你在波兰你就找不到人了，你知道吗？可是就是有人会他说我提供你6个人一间房间，那你没有工作你还是得去啊，对不对？对啊，所以就是目前就是这样子。对，其实我在邀请这个苏菲来上节目之前我并不认识他，是注意到这号人物是因为他在一个脸书有征求线上的英文老师，他希望可以让难民免费学习英文。我想知道你是怎么样想到这个点子，那这个计划现在还有在运作吗？因为我本来就是在做语言教学这一块，那事实上对不起我也有做那个英语线上教学，就是我找波兰的就是当地的外国人教台湾人英语，然后所以我就想到这一块。然后刚开始战争爆发我就说哎，我可能做什么，因为我钱也不够啊。因为我们刚开始战争爆发的时候我们政府是说每个人都可以去，就是都会说哎，你有什么东西可以捐出来或者是什么，大家都很乐意去捐，但是这个是无底洞。那我就想我可以做什么，那我至少教学这一块我可以做。那当然是我推行这个活动的时候是有困难的，因为大家都是我就说哎，就没什么学生嘛，我在很多网就有说，然后后来才发现是大家没有电脑这一块，没有电脑，然后大家都是在动，就是很浮动的，不知道大家下一步在哪里，然后所以这一块当初是有停一段日子。后来呢我就开始刚好因为我后来我一些朋友都愿意捐款给我，就是他们就主动说 Sophie 你可以帮我拿钱帮我买东西给乌克兰人嘛，然后我就帮助到一个家庭。那时候那个家庭是怎么，他就在我们的互助网说哎，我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有一个，我说我现在有一个 family， 可是这个 family 有6个人，他们都是不能工作的人，不能工作的人。那后来我就知道意思，真的是我后来接待一个家庭也是不能工作的人，他说他请问说在哪里可以拿到免费的食物，那我就跳出来我就说你不用去买，因为我不用去拿，因为我知道在救济站的这个物资中心这些都是很多人在排队，所以说他去拿可能也拿不到什么，我就说我就买给你，我就带你去买，然后我们就去买。后来就说哎，我们有这个英文线上你要不要去来参加带那个小孩子，然后后来就发现说他是没有电脑的，他们都用手机上课。然后接下来一层一层的下去，我就帮他去找电脑，他就脸书就跳出一个人是免费给乌克兰电脑。那我就想说刚好又是在我家附近，我就想说把我们家二手电脑捐出去让他去修一修，然后他就可以用。然后我就跟那个人说哎，我有电脑可以修，我要给那一个人，你可以帮我做这件事情吗？然后那个人说没有问题，我可以给他一台电脑，可是不一定他得到的是我的电脑，因为很多人后来我们就在排队对，后来我们几个帮助别人的人我们就联合创起来。后来
就是他后来就是就募款110台电脑要给乌克兰人嘛，然后就当然募款就很辛苦嘛，这种因为我们波兰就是帮助很多，那就是后来就是有陆续有一些人进来，比如说从英国，因为我后来就跟他做朋友了嘛，我就看他在做什么，但我有赞助一些我这边的资金给他，然后我的善款给他，我就看到就是说英国的啊，有英国受特别送那个电脑，就是二手电脑啊，或者是他今天得到荷兰的二手电脑啊，就是大家还蛮乐意去帮忙这个忙的这样子。对，就像你刚才说的，其实你还有现在持续在做的就是请亲朋好友募捐了，然后就用这一笔钱，然后而且是亲自开车去采买，对不对？捐东西给开车去采买是刚开始的时候，但是后来发现其实我们家很累，就是我先生也在上班，然后所以说我们能力有限，然后就是有时候那个地点很长，之后我就直接拨款了，就跟他之前我就直接拨款，然后我就说你帮我，你收据给我，照片给我，然后我这边的话，或者是说我会请，因为我们还有一个小助手，就是在波兰还有一个就是先生是乌克兰的 Alice， 我会请他网购到指定的地点，因为亲自采买这个东西真的是太累了。对，我看你每次这样一车一车的，对，然后是我们做了这几趟，我就想怎么样是最偷懒的方式，没有啦，不要说偷懒啦。然后因为第一个就是有时候要开车一个小时啊，那个油费你也要算进去啊，对不对？对，然后还有我先生的时间，那经过这几个月的救助，实际上我们的生活也是有受到影响，比如说就一团乱，就是对，所以就是能够借力使力，我就会想办法借力使力这样子。所以我知道其实你们的这些就是捐款啊物资这些行动也不限于是波兰境内，好像也会寄生活用品啊食物到乌克兰，就是战争地，那有些人还是亲自开车到乌克兰去，因为我叫他们是女侠，是不是？对，因为我后来就是我就会这样，因为可能我当老师就时间比较多，我就是在我脸书就有时候跳出来我就加入，就发现就是我帮助过人，他就说哎，你可以赞助这个团体吗？我就说什么团体，我去看一下，他这个团体就是就是可以赞助他们的油钱嘛，我就发现女侠团就是有一团一千多个人的、一千多个，现在已经一千多个人加入了，当然就是钱的出钱出力的出力嘛，那也有从国外来的英国人啊或者什么人，因为那个主持的那个就是那个创办人呢，他本身就是双语人才，他本身的可能我觉得他是双语，就是可能国籍是英国吧，然后他就上了很多的媒体，然后他就有经费，然后只要你去你叫乌克兰去弄的去什么样的活动，他只要批准他的油钱就可以回来，就是他就可以把油钱直接拨到你的款，就是把收据给我看，然后放我们这个社团的 logo 就行了。那事实上我也赞助过一次的油钱，那个油钱是那我发现还真的不是太便宜耶，因为开11个小时的油钱是大概就是12200块子裸体左右，还就是17000-18000吧，就是就一趟哦，就是一趟车就是九人坐的巴士开11个小时。然后所以这个都是很多的善心这样子，对，很多善心大家把它凝聚起来，都是私人的费用，对，他们是把物资载到乌克兰里面给那里的。 对，那乌克兰物资里面有非常多种，有的是物资中心，好，就是我们说的物资中心，比如说因为战后的话，很多地方城市呢比较贫瘠的城市，他们是接受其他城市来的难民，比如说 Mariupol OK， 或是顿巴斯 OK， 顿巴斯这些人的，或者是哈尔科夫这些城都已经被炸得稀巴烂了，根本无法住人，他们就撤到比较安全的城市，然后所以就是一个城市可能突然来了一两千个人，就多出了这么多人。对，然后这些人就是你什么，我跟他们说需要什么，他说什么都需要，所以有都需要什么衣服啊，或者是物资啊，还有什么都需要，你只要能给他家里可以用的，人可以用的，他都需要。所以说，
那因为我的经费有很秀，所以我不可能赞助一大车。不过最近的是我赞几乎赞助了80%的车，因为我就说啊，你他就坚定要去，我就说你真的要去吗？然后后来就是有人，后来我就说好吧，那我就把司法，我就赞助比较多。我说你这样空车去，你不要空车去，你一定要满的，不然很浪费油钱嘛。所以那一次的我就赞助比较多。那当然就是后来就是有另外一群力量，就是他们之前也有帮忙，他就把一些物资给我，比如说衣服啊、尿布啊什么的。他们那个，所以我们那一车的进入那个那个乌克兰西南部的那个那一车80%应该是我们这边的力量，就是我们这边的力量。对，所以就觉得就值得这样子。就是他车子进去会载人出来吗？还是就是空车载出来？会载人出来，会载人出来，因为不可以浪费啊。就是如果有人要出来的话，因为旅行团就会说我今天有几个人，你要载几个人，然后就会说哎，我刚好在这边，我可以载你。所以说，因为这个女小孩她只有女生可以进入，所以你也可以进入看看。对耶，因为男生没有办法再。因为我后来有介绍一位记者进入，后来那个 administrator 就问说：“哎，这好像是男性是吗？”我就说：“是啊。”那说不好意思，我们没有办法做那个，我们没有办法做那个例外，所以他就被拒绝了。哦，所以是女侠团，原来是这样子来的。然后这位女侠团的 administrator 今天那个就是我从台湾来的访客，他也要去看他要去，他也做了，在我们这边都是做了一个 shelter， 然后这个 shelter 是可以容纳80个人的，所以我们这个礼拜也会去看。这个是新的，因为女侠团这个 Ella 她就很会做公关，所以她的经费就很充沛。对，我就比较没有专注在她的分身上，我专注的另外一个比较弱的一个那个 shelter 这样子。那 shelter 是你说一个波兰厨师对租的房子吗？他租的，他的一月一个，你看500 square meter 的，他一个月的租金是两万多块，很便宜的，500 square meter 非常便宜，大概150平，我们比较常讲大概150平左右。OK， 对，然后所以这个，然后但是这么便宜一定有问题啊，就里面很多东西都是要装修过的，重新装修。对，那么他跟房东签了三年的约，然后这个房东我有看过契约，但契约是可以改的，但是你如果没有这个初心去做这个事情是没有办法成功的。那他当初的很多的都是，第一个是新加坡人他投入了大概10000多块，然后去刚开始他就带他去买东西，接下来就是我这边的资金投入。那当然他们也在到处募款嘛，然后也到处去拿一些免费的物资，然后目前就是我看到的是大概3-4个房间是做好的，就是已经开始可以接待人了。那他的地点没有我们这个地点好，是因为他的地点是在离华沙1个小时，所以当然就是那个城市也就是2线或3线城市，所以当然不会比我们这里这个 shelter 这么的吸引力，有来的吸引力。可是当你是难民，你真的是无法选择。那你有选择，你会选择大城市。因为我在网络上看到很多说我现在需要房间，每个地方后来每个地方都可以去，你懂我意思吗？你没有选择这样子。我知道你们甚至有在替前线打仗的乌克兰军人募集了一些军用品过去吗？那个故事是我们买了3件防弹衣，然后因为那个故事就刚开始我也不知道怎么样，然后有一个家长就说他们接待两个家庭，一个小朋友跟他说他可以他爸爸没有防弹衣怎么去打仗，然后就是在乌克兰的爸爸。对，然后后来我当初是跟他说我有一笔钱我可以资助一些费用，后来我发哇塞一件防弹衣20000多块，我真的快吐死，然后我就吓了一跳，然后我就问我的最大赞助人，也是我小学同学，他就跟我说然后他后来考虑了一下，他跟我说那你就跟他讲说我们可以多买2-3件，然后2-3件，他后来又打了一笔钱给我，然后跟我说这样可以帮助，就是说哎，如果这个可以保护人家生命的话那是非常值得的。但我就因为有人出钱我就去买了，然后那个人大家都吓一跳，连我都被感动到了。 对，所以就是从就是台湾的朋友，你的台湾的朋友就是捐了款让他们买了防弹衣给他们在前线的爸爸。对，就买了三件
三件防弹衣，总共花了三件，我们还赞助了夜视镜。事实上夜视镜我们也赞助了三个不同地方，然后就是因为他们说晚上要就是没有夜视镜看不到打夜战嘛，然后这三个地方，因为夜视镜大概一个夜视镜大概10,000多块台币吧，那本来是我那个我有一个朋友，他本来是自己出钱，因为我们都是一般薪水嘛，那事实上大家都有家庭小孩，我就说哎，我刚好这经费我帮你出，然后最后后来陆续有两个乌克兰朋友就问我是不是可以帮忙，我就说好我帮你，因为这笔木来的钱本来就是在他们身上，所以我们总共我的资金是买了三个不同地方的夜视镜，然后最近的买的那个夜视镜是要去奥德赛的，然后奥德赛就是在海边，在波兰的海边，还有赫尔松，对不起，是要去赫尔松，然后好像是赫尔松吧，那赫尔松好像已经被俄军打下来还是怎么样子的，反正就是都是前线的东西，对。可是前线东西要怎么运到里面？他们有很多线啊，因为好像因为乌克兰有自己的线啊，比如说他们就把管道，对，就他我就跟他，因为有时候大家会提醒我说，哎，提醒说这没有办法出波兰，就他们就会藏在衣服里面啊。Oh, 你懂我意思吗？藏在衣服里面，我后来就了解，因为我就负责买东西，这个运送事情我没有办法负责啊。对，然后大家东西到了就会拍一个照片给我，哦，就会真的是军人，然后有枪的，对，拿到了那个东西，对，因为我跟他说这是大家钱，你没有东西给我看，我怎么知道说你？当然，我如果被骗过一次，我就不会被骗第二次嘛。对啊，对啊，所以就是这样子。对，我知道你好像也在征求这个从台湾到波兰的人，你说是人肉运输，为什么会需要这样？今天就有个人肉运输，对，我真的很厉害哦。我真要问你，你为什么会征求人肉运输？然后你介绍一下坐在你身边的这位特别的台湾女性。然后这位台湾女侠叫 Sophie 啊，然后也是有介绍的，她就是我是意大利的台湾人介绍给我的，然后他就跟我说他很想帮助波兰人，然后他就决定亲自来一趟，然后亲自来一趟，然后他昨天到的时候，乌克兰什么啊？乌克兰人，对，帮助乌克兰人、来台波兰帮助乌克兰人，然后昨天到我就给他排一个很紧张的行程，他昨天早上9点快10点才到，然后。晚上9点才回饭店，是不是？9点多，对。对，就被超很超，对，一整天超，对。因为我就是跟台湾的一个，因为我就跟台湾的，就是乌克兰理工男，我们就认识，就是在脸书，然后就会发现我们怎么跟他认识的人，那时候他就问说，有没有人可以有没有人最近要从台湾到波兰的，是可以带东西。然后后来我就因为这个机缘，我就很鸡婆嘛，然后就开始认识。那当初我是有一个学生说可以带，后来我那个学生，我说我有一个学生刚好要回来，我可以问问看。然后我那个学生就是没有办法带，所以说我们后来就是因为他在台湾的宣传活动比较多，所以有些乐捐的人家就是捐的东西，那对波兰人很有用啊，比如说。像 Sophia 就帮忙带一套那个很昂贵的医疗器材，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怎么总共七套、它是专门就是重建脊椎的医疗器材，然后那一小盒大概是14万的台币，所以我在那个 carry on 里面有7件，大概值台币100万。天哪，对，那我要是特别感谢那个台湾新创生技公司仓库他们捐赠的，这是脊椎睁开医疗器材，因为他是说专门给脊椎有受到压迫性骨折的病患使用，然后因为很多非常有很多人被坍塌的房子等重压到，所以就是对，所以说这个需那医院目前基辅的医院没有，然后这个非常的重要，所以好像是昨天晚上有人拿走，然后今天就开车到基辅去。那星期四的时候，然后基辅的医生会跟台湾的医生两个会有会议，告诉他们怎么使用。对，对，所以就是所以这个
特别来宾 Sophia， 其实你跟这个就是说你这真是专门运送这些各式各样的物资来，你带了什么样的东西来？基本上因为我认识 Sophie 的时候，他跟我说可不可以帮忙带一些、嗯、可能一些物资过来，嗯，然后我心里想说，如果在我的力量可以的范围之内，当然是帮忙带，所以我帮忙带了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重建那个脊椎的对一个器材，然后加上五个止血带，止血带就是所谓的就是也是可以做着那个什么测血压的血压计。同一个机器，但是可以做两个，就是可以也可以做止血带就对了。嗯，就是我只是帮忙带过来了。然后我自己本身是想要亲自来这边看看难民的状况，然后、他带妈妈的愿望来，妈妈要帮助难民，真的、结合妈妈的力量，因为帮助难民是一开始乌克兰。没有在打仗之前不是没有想到这一块，那时候我想的是叙利亚这一块，所以那时候想要在七八年前我就想说要去就是伊斯坦堡，就是土耳其伊斯坦堡那里曾经不是那边有一个慈济帮忙成立的一个难民学校在伊斯坦堡，那那时候2015年的时候我14年的时候去那边玩土耳其玩的时候看到很多叙利亚难民逃出来，所以那时候心里就有一个种子，就想说，我只能当下帮你，但是不知道，就是有一个种子，就是说，有一天我可能可以帮助到这些难民。所以在2015年的时候，我曾经捐赠过这个学校的小朋友，就是一个难民的小朋友，就是600盒的那个 crayons， 就是那个蜡笔、嗯。那时候因为是他们学校说他们需要这些东西，所以我就经过那时候。带我们去的那个 tour 那个领队，他帮我们他们就自愿帮我带过去这样，然后那时候就心里想说我要去看这一批这边的小朋友这样，那时候心里就这样一直想，可是一直都没有机会，对，然后一直到现在后来乌克兰今年2月开始打仗，我心里想说这些难民又开始想到这一块，然后我心里想说这次可能无论如何也不怕不用怕疫情了，就想说出来一趟这样子，所以经过一个大爱台的记者的介绍，我认识了、我们是真的是辗转的认识到刚刚 Sophie 讲的那个意大利那个女生、然后那个女生介绍 Sophie 给我认识、然后因为 Sophie 太热心了，我真的跟她、我觉得她真的是牵线的一个贵人啊，因为我的、我跟妈妈的初心是说想要把物资捐到最需要的人的手上，是。那我知道慈济有在做这一块，但是我们想说，如果说我们私底下也能够像遇到 Sophie 这样的人，知道说当地的需求，那所以那我们就我们的初心就可以实现，你知道吗？就是把物资捐到最需要的人手上。对。然后也是希望说要亲自来这边看一下这边难民的状况。然后第一次采买物资送到人家手上，我觉得这是比较有意义的事情啦。对，所以昨天 Sophie 她就帮我排了两个行程，然后所以她也安排一个Georgia 来的一个弟弟，就是当司机这样子，然后带我一起去采买，然后也需要她的帮忙，因为我一个女生也没有办法做那么多事，然后我们就一起去采买，一起去送物资到。有一个是女生的一个 single mother 妈妈之家，因为翻译是 single mother 其实不是很、不是很正确，是因为大家都是 single mother， 对，因为所有来波兰的都是 single mother， 都是妈妈带小孩，那原则上可以出来的大部分都是比如说家里有残障的孩子啊，或者是说你家里有三个孩子你就可以出来。对，就是说如果男人要出来的话他有一些条件，就是不是都可以出来。所以每一个都是 single mother、对不对？那边大概住了30位嘛，30位，好，9位的假性单亲妈妈跟十几个孩子、对，快20个孩子吧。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物资中心，他们是就是收集所有各方来的，可能就是一些物资捐赠，然后他们就送到乌克兰，直接送乌克兰这样子。因为目前的波兰情况是，当初战争爆发的时候，大家都很响应，都是物资过多，然后到现在大家都是非常没力，
所以有没有有点疲乏了哈？对，有点疲乏，所以说物资的那当然所有的很多的物资都是来自波兰当地嘛，然后我也不知道其他国家物资收支怎么样，然后所以就是所以就是像物资的收集是越来越困难，然后反正就是越来越困难，真的，然后就是。那有些人因为波兰住了很多乌克兰人，那这些住在他们会波兰语，所以说他们有的就会发出声音，像我最近暂住的，我都是暂住我们家附近的人，附近的波兰，因为就是我认识嘛，就是我们这一区，然后所以他就是弄了三四趟的物资，然后有上次的物资大概400公斤左右，400公斤左右，然后就是他就会选地点啊，选地点，他也不是同一个地点，当然就是以自己的地点。比较好，他就跟我说他最近受到乌东去，然后后来要车子开到要再往战区，他们就没有人敢开了，就卡在那里，就是东西就到这里，对，然后最近我刚才他有跟我讲，他们都会跟我报告他们的工作情况，他们就说星期五的时候他们最近收的那一批物资就是会送到那个就会Donipo 那个地方，也就是从乌东那边撤出来的，就是撤出来的难民手上，他们也就是都不认识，他们也不是因为朋友在那里，所以就是发自心愿去帮助自己的人。那像昨天那位乌克兰人，他也是，他后来因为我第一次跟他接触是怎么接触呢？他那时候就说要买那个就是 medical products， OK， 那我就挑我，因为那个医疗物资真的太难买了，我真的不会买，我就挑我会的。然后我就大概那一趟我就大概买了20000块钱，然后就送到他那边，他看到他就感动到了，而且我上面写台湾 can help， 然后后来他就开始跟我讲他的心事，然后他真的是感动到，比如说慈济发卡那一天他也来的，他说他可以免费帮忙，一直跟我说他都可以，如果说我要做什么他都可以免费帮，而且不是只有他，还有另外一个也都跟我说 Sophie 你要什么你就跟我说，我可以免费帮你做，对，就是帮助资助过的人他们都非常的感动，没想到说一个黄皮肤就是一个亚洲人可以就是拿就是亚洲我们台湾的力量去帮助乌克兰，我们跟他没有什么，我们也不认识他嘛，也对不对，都没有什么交集，然后这样子，对对，刚才 Sophia 有提到，你们有提到说是完成 Sophia 妈妈的心愿，你为什么这样？是妈妈也希望可以达成这样的心愿？对，因为妈妈她就是有下一个心愿，就是说她的她有就是希望把她的这个可以的能力范围，她的爱，对，然后送到国际之间的难民，所以刚好她不知道我7、8年的之前想要去伊斯坦堡探望难民这个学校的愿望。后来是因为今年2月我跟他分享这一块，他就说他也有一个心愿，然后所以我们两个就结合哦，他就把所有的权力都交给我，他说你就看亲自然后去做这样子，然后所以我昨天开始就开始晚上就跟他报告说，我今天做了什么事情这样子，那让他放心啦，就说我们有进行这件事情哦这样子，但是老实说现在出国真的是很麻烦，但至少回国回国可能真的比较麻烦，如果要7天的隔离、对呀、对呀因为一直想要把这个心愿完成，然后所以希望说今年真的能够把这个真的放在心里是7、8年的心愿的把它完成，对，所以我这边待到18号前往伊斯坦堡，再去看那个学校这样子。哦，所以你还是要再去伊斯坦堡？我还是要去，对，然后希望有机会再去参访叙利亚难民的家庭这样子。对，是这样子。一起完成。然后刚才苏菲，你刚刚有提到一点，就是慈济卡的这件事情。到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计划？慈济卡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帮助。大家每次每个乌克兰拿到这张卡，真的泪就快要流下来，因为他这卡的金额是非常大的，大概就是2000块紫罗提。2000块紫罗提，一般人的薪水的话，一般人薪水可能工人的话，或者在其他小城市就是2000块紫罗提左右，小的城市就是月薪的意思吗？月薪对，就是我说拿到手的，所以说。
我们那时候我就有机会参加到一场，我担任是翻译工作嘛，就是我们这边他们实际来到我们这个城市，嗯、然后呢，然后就是我们那一场大概发了780张。然后反正我也被感动到，说实话。然后就是那时候，因为每次条件都不太一样，要看当地的人。那是，然后他是说，只要是乌克兰人，你拿乌克兰护照，你就可以到。当然就是就可以拿到，但是以难民为优先。然后所以就是我们那时候就会有一个 ceremony， 然后我们就会介绍一下，就是我们会登记叫名单，就是政府提供名单。哦，在对上他来领的，因为卡不够啊，所以一定是政府提供的名单，然后我们才能够去发这个卡嘛。所以说，对，然后每一场我们那一场，因为是我有参与到，所以我可以跟你说一下，我们那一场的活动就是，大家就是会来，然后我们就登记对下名单是不是对的。那有些人就是因为我们一定要在卡片上，那有些人一家人他可能就登。他只有登记一个人的名字，他没有登记三个人名字，因为是每个人，比如说你一家有四口的话，你就可以拿4张，就8000块。对，那其实都可以撑很久。对，然后所以就，然后我记得我哪一张卡有一个人，他就是真的没有在名单上，可是我看他的穿着就是非常辛苦的，然后他就面露愁容。等到我们后来，我就说你再等等一下，我看看有没有剩的。然后因为有一定会多准备一些嘛，然后后来。后来真的有剩的，他就拿到卡，我就看到他整个就很高兴，然后很高兴。我们就是大概有一个小时，要看我们，因为我们那场非常的大哦，所以我们那一场是一个半小时，就是对卡还有活动什么的。记得我们那时候有带那个手语歌，我们都是一家人，那首歌也是让我感动到。他说：“哎，你的笑容。”就是我的快乐，你的悲伤我比你更悲伤、然后我们就做那个破烂你的手语歌，然后有人做一做就流泪下来了、你知道吗？就整个就是非常感动。那我知道说这张卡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很多人就是没有工作，然后也不知道下一餐去哪里，所以这张卡非常重要、就是他们拿了这张购物卡，他就可以到类似像超市采买。对，就跟那个超市合作、超市合作就是小瓢虫，我们这边小瓢虫，它是很多的小瓢虫，他们可以买所有东西，除了酒跟烟没有办法买以外，对。然后那有些人状况比较好的人，他们可能就买一些，我知道我帮助过的，他就说，他们就拿那个卡买给他们在乌克兰的朋友、亲友，那发那个慈济卡的那个购物卡，还有发那个毛毯，那个毛毯也是非常的重要哦。那最近我看到我们捐到，就是几个乌克兰人，他们可能就你在这边生活的，他们就把那个毛毯寄到乌克兰去了。就觉得自己比起自己，就寄到乌克兰人去了。我就觉得他就可以看物资，1500个人撤退到一个城市。他没有什么东西都没有，你茅台一定需要啊！哎，欧洲现在还好，但是晚上还是很凉啊，你还是需要茅台啊。所以我就觉得，我觉得上人是一个大爱，因为他就是想到，因为我们那时候就说啊，应该就是给难民就好了，然后住在这边没有，本来就是住在这边的乌克兰就不要了，就是把他剔除掉，然后或者说，哎，怎么一个家庭？一个家庭一张就好啦，怎么每个人都有，你懂吗？可是我就觉得他的就是上人他的那个想法真的很赞，然后就是虽然说，然后反正我们能帮助有限，就是帮助有缘的人，然后持续帮助。像我这边的我这边赞助的一些，我们都是持续有在帮助的，都是可能2-3场这样子，2-3次的援助这样子。访问最后，我也想问一下，这个 Sophie， 怎么看这一场战争，这场战事？哦，我因为我蛮关心这个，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灾难，我觉得这个是很 crazy 的，大家都没有办法接受。那我看到西方是很想要给普丁一个退路，然后把这个习近平人，对不对？可是以乌克兰人都死这么多人呢，他会让他下台吗？他会让他就是安全的退位吗？他死了这么多人呢、你要是我们是乌克兰，我们会让普丁安然那个下位？应该不会吧？所以我觉得这个很就是
我也不晓得这，对啊，因为世界上很多事情都现在都是往灾难的方向走，对啊，对，这我们只能做出我们可以帮助别人做出最好的，帮我们最好的别人，我们只能这样去 stop 去缓和这个恶的势力的那个散播而已，对对。俄罗斯侵略乌克兰已经超过100天，这场战争比一开始预期拖得还长，台湾媒体的报道也开始疲乏，资讯很少。那谢谢 Sophie 带我们了解乌克兰难民现在的情况。说真的，捐款援助可能是动动手指头就能完成的事，但是实际是执行啊募款这些是真的是最辛苦的。这个 Sophie 的台湾后援队已经做了有三个多月之久了嘛，对不对？对，我们很希望等 Sophie 可以喘一口气的时候再来跟我们说说有什么新的好消息。谢谢苏菲还有 Sophia 两位女侠，谢谢你们。好，谢谢，谢谢，谢谢。更多精彩的报道，请搜寻 VIP.UDN.com 联合报数位版，邀请您订阅支持。